北宋初年，辽将萧挞林率兵进犯，边境失守，太子袁侃出兵抗辽。战乱之中，袁侃搭救了蜀地民女刘娥。恰巧此时发生天崩地裂，一场大地震让袁侃和李娥双双坠入悬崖。险境之中，刘娥救助袁侃逃出升天。英雄遇美女，才子配佳人，危难之中见真情，两人相爱相惜，坠入爱河。王妃此时在宫中又诞下皇孙，太子袁侃记得佳人，又得皇子，可谓双喜临门。然而天不如人愿，皇上命袁侃带郭氏刘娥为皇孙举行出生礼，事后再迎娶刘娥。这场仪式过后，朕便让你迎娶刘娥。儿臣谢过父皇。就在接下来的祈福仪式之日，现场突然有刺客行刺，慌乱之中，王妃让刘娥先把皇子抱走。快把孩子抱走！就在刘娥抱着皇子奔跑途中，被伪装成宫女的刺客刺死皇子。皇上龙颜大怒，下旨刺死刘娥。陛下，父皇，回去吧。刘娥在狱中万念俱灰，在悲痛与无奈中喝下毒酒。